我刚刚还在这儿舒舒服服的工作呢，突然一想不对，这个那边呢，你看那么多花，那个芍药，哎呀，很快就要开完了。现在呢，捡了一些来，然后呢，报纸给它包起来。像这个时候是比较好的，捏上去有点像 marshmallow， 我觉得这个是特别好的，像 marshmallow， 捏上去，好包起来，包起来以后放在那个袋子里。叶子要尽可能的全部摘下来哈，这样它就不会水分太多，水分太多容易生霉。现在包起来，这个已经全部包好了，有长有短嘛。然后把塑料袋给它密封起来，放进去密封，那就是这样捂严实了，然后就放在冷藏，不是冷冻哈，冷藏。然后你要想它开花的时候拿出来，它可以放长达3个月呢，大家可以试一下。